好，这次辩论会的表现怎么样？这个一生当中看过大概10场以上辩论会的敏凤，你来跟过去的比较一下好了。我觉得真的比较有点无聊一点点，比较无聊一点吗？很无聊。对啊，因为你前面侯友宜后面又睡一堆人啊，不是吗？好了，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信息。连党主席这样睡一排好看吗？对，我们先来看一下哈，疑似昏睡，吴系。你到底有没有听啊？一睡醒之后，人家说，你们的主席表现怎么样 ？Wonderful。对，但是被抓到了这个打瞌睡好几张，就是你手上有后面那一排。然后吴欣怡是另外一张嘛。这一张睡到这个摇来摇去的。这跟我检举的是那个在场的一个台北市议员，国民党的。跟你检举。好，那侯友辩论表现如何呢？粉专说少康你辛苦了，我们终于明白你有多辛苦了。来，朱立伦好像也睡着了。赖清德缓颊说，哎呀，2个多小时嘛，难免有点累。那这个你刚刚讲的这个就是提问的时候一白，困一白。我还澄清我没困嘿，我很认真，我写了9页的手稿你看前面的记者都好认真，后面睡吧。因为我要把我的手稿给大家看一下，我写了这一大叠，为什么？因为晚上要主持现场节目嘛，对不对？来，敏凤认真点，你看生平看过这么多辩论，你觉得如何？我真的觉得就是说，你即使侯友已经解释到这个房产，然后柯文哲也解释到大家很注意的这个土地的部分，可是他们解释方法完全都没有办法吸引人去接受跟这个注意。你说你柯文哲根本避重就轻，你说我买这个地完全中间没有过程，没有买卖。可是我们今天质疑你的是你违法使用啊！你买的时候就知道是农牧用地，可是上面有停车场，你有没有针对这点跟大家解释？你根本白讲一通嘛！你们讲说我爸爸买给我地怎么样，然后他爸爸，然后差点又哽咽，他有绕了大概1分钟左右，然后这个停住了，因为我看有那个计时器，大概2、3分钟，后来就停住了。然后就说他爸爸一会后说他爸爸已经90几岁了，希望他回去开诊所怎样？那我觉得 OK 啊，你这些故事都可以讲。但是我们今天质疑你的是，你明明知道它是农牧用地，你一买的时候你就应该把停车场的柏油路挖掉才对。我们今天质疑的是，你作为一个总统候选人，你违法使用用地，那你中间有没有买卖？那是你家的事。那你可以先告诉我，你为什么要违法使用这块地？你买这个块地囤那么多年没有使用，是不是在炒地皮？这些都是关键啊。那你侯友宜也是，侯友宜今天早上就弄了一场记者会，他就说，你们就针对我来，就好像很男子气魄一样。您冲我来的后啊，你们不要弄到我的妻儿。不对，我们就是在冲你啊，我们就是冲你来的啊，我们没有要冲着你妻子，也没有要冲着你儿子女儿啊。你自己应该要解释清楚，因为要选总统人不是任美玲，也不是你的女儿，就是你侯友宜嘛。那你今天在这个土地上面解释说253复兴段的253号，是因为你占了人家的地。所以你就一定要把它买回来。那我请问一下，那旁边的地你都觉得说，那路如果没有通路要经过你家的时候，是不是要买回来？而且你作为他是从2011年副市长开始买的那块地，到2024年就是今年明年啊，就是今年好像还1月份还买了一次嘛。就是说，你市长的时候还在买嘛，所以说你这个总共从副市长做了8年，然后副市长的时候又继续买，把你旁边253的地都买完，大家就是针对你，为什么你没有职权上面的这个所谓瓜田李下吗？所以他早上举行了记者会，他在辩论会当中又说那么多。还是没有对你释疑？当然没有啊，因为你还有那栋房子，然后每次都说那是合法的，然后他今天又反打赖清德，说他在台南几年，好，他又去调查赖清德在台南什么1992年买一栋房子多少钱，然后2021年卖掉又多少钱，然后2023年又买了多少钱，那这有用吗？赖清德就解释了，他从头到尾就只买那一栋房子，赖清德已经60几岁了，他买一栋房子对不对吗？那你那么大的房子，大家质疑你的，
没有人建物那么多栋可以99个门牌，没有人那么多栋可以说逃漏这个房屋税的。那你这些东西，如果你觉得没有问题，你为什么不一开始我们这个问题已经问2个礼拜以上？你为什么不讲清楚？为什么不说清楚、讲明白？然后你在早上的记者会发飙，然后在这个辩论会面说是别人欺负你，然后是说别人欺负你妻子跟女儿，我觉得这个东西都完全没有道理，所以这样的解释，我觉得是没有办法接受嘛。好，那么两岸的部分呢？两岸部分，我觉得他根本讲不清楚啊。你的问题，比如说你只要问他说你有特别强调马英九总统特别还讲到不同。那他要不要回答？我也是不同嘛。其实他的路线不是就跟马英九一样吗？他为什么不讲？你为什么不敢讲？你也是不同不独不武呢？那你就绕圈子，跟着马英九就准没错啊，对啊，马英九已经回乡一趟啦，你已经跟着马英九了啊。那马英九那一次也得了很高票啊。那马英九当时选总统路线，大家还可以认同嘛，就是走中间路线嘛。那你现在你每次绕在92共识，我告诉你，92共识比这个所谓的马英九这个还要模糊。他有强调他的92共识不是中国的92共识哦，就是对啊，但是问题是92共识现在已经模糊掉了。马英九时候的92共识还可以一中各表，在马习会之前，你还可以有理由讲一中各表，但是在马习会之后，尤其是在习近平你提到的那个元旦这个致辞的时候，这个所谓的92共识已经变成一个中国了。那你现在就不要再强调92共识，你就要讲不同嘛。你不讲，你就讲不同不独不武也可以啊。其实这一题是在帮他是啊，你有机会澄清，所以我觉得整个侯友宜就没有把握住好的机会去澄清，然后最后搞一个叫做新政治运动。那一个100年政党，你怎么搞新政治运动？后面睡一排那些人的年纪，你告诉我那些人要做后面这一排8大佬，你告诉我那一排人要做新政治运动，这无非就是在拉柯文哲的票而已嘛。我的天哪！那你新政治运动也没有具体的，也没有湖州，所以我就觉得说。难怪大家都会睡觉嘛，不是吗？其实侯友宜长的是本土蓝啦，对，本土蓝。那么过去他一直没有表态，大家想要一个奔透嘛，跟马英九讲不同不独不武，他现在连不同都不讲，为什么？然后这个柯文哲还有讲啊，柯文哲说，这个最近抓到的嘛，中国介选很严重啊，中国介选是把你的民调拉高，做这种假民调，被抓出来的，为什么中国那么喜欢你？他说跟我无关，不是我们干的。他就这样回答，所以他表态的蛮清楚的，是，所以中国就喜欢他，是不是？中国不是喜欢他了，中国是压国民党了，就是中国是压国民党不管派谁来，对，国民党都中国都 OK。柯文哲应该是其次啦。国民党如果没上的话，中国最喜欢的是柯文哲，但是柯文哲下去了，所以只好勉强喜欢国民党。中国不喜欢侯友宜，因为柯文哲的作用在对于年轻人的认知作战是非常重要的武器，所以中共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放弃柯文哲很重要原因，也是在这个部分。所以就是侯友宜很奇怪，人家已经这样子，你为什么不表明你就不同不武就好了嘛？不能讲啊。他如果不讲，他如果讲说不同意了吗？现在这么严峻吗？马英九都他没有马英九的底气啊。因为马英九那个时候就是摆明了会当选，只是票的高低啊，所以金溥聪才会特别设计马英九去讲不统一嘛。他讲不同意的时候，马英九的票才能跨到浅绿的嘛，非常清楚的选举的策略嘛。侯友宜呢？所以千万就是这2个字不能说出口。当然呢，底气不够。我觉得在看侯友宜，基本上我觉得他就是一个条子了，他不像总统嘛，所以他满肚子的抱怨嘛。早上要开记者会嘛，然后把他太太跟女儿拿出来嘛，这就是一种挡箭牌嘛。如果赖清德临场反应强一点，只要问嘛，我就一个房子嘛，我的房屋税可能比你的凯旋苑还多你的凯旋苑那么大一间你跟我讲合法，那侯友宜今天表现我说是最差的，为什么？你最后面你去蹭柯文哲，不是很好笑吗？人家要做新政治不行吗？你心在哪里？在这一群人的前面说你的新政治心在哪里？我吓到了。新政治你不能解释哈。新政治就是当我讲说新政治的时候，所有人都听得懂。柯文哲那边也在很小心避免被国民党的
挖到他的票嘛。刚刚在跟义善拿这个板子，重点不是在看这一排的人睡着，重点是看这是谁 PO 的啦。小牛柯义安呐，柯义安是柯 P 那边的啊。以前他最早的应该是网路吧？他应该也要PO他家副总统啊，这样不公平。立院党团的副主任，对啊，操盘柯文哲文宣，现在自己开公司，所以这个就是这个避免被弃保，避免弃保效应嘛，所以都在防守嘛。所以今天我自己在看的时候是觉得，3个总统候选人其实基本上都是保守的啦，虽然2打1，虽然2打1，那赖清德是尽量维持不要犯错，但是还是不小心有讲错，那其实你在这过程当中，你第一个看到的都是实问虚答，但是实问虚答里面最厉害、最严重的是侯友宜，侯友宜今天满肚子的委屈，你知道吗？你要选总统的人，你有再多委屈，不是在这个时候表现给我看。你在这个时候，你要告诉我说你要怎么走，你要怎么走未来的，什么也没讲清楚啊，就一直喊着中华民国啊，中华民国宪法抱在那里啊，讲一句不好听的啦，搞不好侯友宜你们都有派人去交流啦，刑事警察局有没有去跟外蒙古交流？台湾跟外蒙古的交流，正式派检察官赴访，互相派检察官，外蒙古的检察官、检察总长来台湾访问。你如果有交流其实是好的，不是魏敏，你有没有想过中华民国宪法里面蒙古是不是我们的固有疆土？当然啦、那我们跟一个固有疆土搞什么交流？那不是中华民国领土的一部分。所以这里面有一些东西在说不清楚。简单讲啦，宪法有宪法的问题，不合时宜的部分，可是你拿中华民国宪法这几个字是想要堵住赖清德的嘴，可是你跟现实是脱节的。第一个，柯文哲说，我唯一注意到就是他那个哽咽，那20秒，我觉得真精彩。他不用是为什么啦？我就不懂。不用为什么，他就不用回答啦。你觉得他躲掉回答是不是？对，然后你要相信一件事情，就是他现有已经进入他口袋的那个支持度，会因为这个哽咽，坚定的继续支持阿北。你说铁粉会更凝聚？对，侯友宜绝对挖不到，而且侯友宜不小心还会被柯文哲挖到一点，会反挖回去。你知道我后来觉得这样的选举里面，我觉得柯文哲厉害在他的眼泪，你知道吗？6点协议他也不讲嘛，对不对？然后就乱哭一通。签了6点协议，不是快要崩盘吗？活生生被他哭回来。哎呦，我觉得赵子龙不是那个叫阿斗吗？哭出来的江山所以有效。反而那个刘备比较像是柯文哲。讲到农地必死题，你怎么会去碰农地？没有解释，我爸爸，然后就开始哽咽了。你要怎么打他？他这一哭，就把他那20%给哭住了。你看敏凤就铁血心肠，继续打，持续说你没有把话说清楚。没有啊，因为哭是因为你本来就是违法使用。可是你本来就不是支持他，你本来就不是他的。我们的良田还是被你破坏了。那无所谓啊，因为你本来就不是支持他的。他是哭，他是要他口袋里的票不能再跑，不是哭。所以你觉得稳固我了？一哭定江山，20%跑不掉，20%跑不掉。